下面要说的这件事儿有点闹心。家住在西安北郊的史爷爷，在前2天给刚买的手机充电时，竟然发生了爆炸。当时我进来以后，把我也吓唬了。这个火焰一下是这么高，你看把床单都烧1层、2层，还有下面的日子都烧了。这几天让史爷爷感到后怕的是，这部被烧得面目全非的手机能引燃3层床单。如果当时家中没人，那可怎么办？这23号晚上8点多，我是正在这充电，充了有半个多小时，就我在外面脱机就听见一声巨响。当时听到一声巨响，史爷爷还以为是什么东西掉了下来，慢慢的闻到了一股烧焦的味道。走进房间一看，才发现床上着起了大火。进来以后，这个火势多高的，我把这个2个手赶快包下来，包下来以后火还是的多高的，后来我才赶快把充电电源拔掉了。史爷爷说，当时这部手机就插在床头的电源上充电，可以看到此时这部手机已经被炸得看不出原形，只能从后面的外壳看出这是一部3星手机。我这个手机是2000多块钱，我女儿给我买的，用了有1年多，一直没有修过。事发后，史爷爷也赶紧拨打了3星手机的售后电话，拉到这个凤城4路这儿有个他们授权的服务中心。我拿去以后，这个女的把我手机看了以后，把我拍的照片也看了。昨天就是这个电话，他给我女儿打了后说，他下午要来，来把叫我写一个索赔要求，把现场看一下。但昨天下午我到家等了一下午，一直都没来，一直到现在都没来。你看到现在这电话还是个打不通，一直打不通，就是个这。无人接听。原本是女儿送给自己的礼物，可是充了电就发生了爆炸，还把家里的床单烧成这样，这让史爷爷一家人无论如何也想不通。目前史爷爷一家还在就手机的赔偿问题跟3星的售后进行沟通。